今天我们介绍一台重磅型的 Luma S1。搭配双电机，好，2颗前后双马达，然后前后马达各1000瓦，加起来都是45A，可以骑到150公里远。软硬可调的避震，后双弹簧是避震。哦，好，看这很弹哦。好，标配就有附一支拖踏板。你有没有看到我身体往前推？看。你不妨来试骑看看，我这试了你会上瘾。